家要好好的听话，知道吗？等我回来，啊。爹，洛阳和咱们这不太一样，那里存在很大变数。到了以后，咱们要好好计划一下。哎，怎么了，包子？啊，没事。吴镇让来面见大当家，小鬼子这次玩阴的了。他们培养了鼠疫病源，随着国军败兵到了陕州，现在包括黑虎山在内，县城周边的百姓，只要是和洛阳方向的败兵或难民有过接触的，很多人都感染了鼠疫。吴镇担心18杆刀客不了解情况，造成更严重的损失，所以让俺回来知会大当家，早做提防。鼠疫，看上去有些像风寒，感染性极强。一旦感染，轻则丧失战斗力，重则性命不保。可有应对之策？眼下没有更好的办法。不过，吴镇去了洛阳。洛阳，那是日本人的占领区啊！他要去找病源和药品，如果不行就炸了他，掀了他们的老窝，鼠疫就能得到控制。一个人跑到日本人的占领区，这不是胡闹吗？王十二在。大当家什么吩咐？你接触过日本人，知道他们的道道，多带些人手，马上去洛阳，明里投靠日本人，暗里接应吴镇。是。哎，等等，王十二，你觉得你够分量？你跟他们去说，玉溪刀客的二当家，秦佛爷沟的货郎，手里有3万人马，愿意投靠他们。听清楚了？二哥，知道了。老豹子，你60大寿，我没赶上。吴镇这事儿，我破例帮衬帮衬，就算我随了你了。好，不用送了，走。大哥，你真让他去接应吴镇呢？我相信货郎，他是条汉子。可是他手底下的人都说不清楚啊。万一要是有人告诉了日本人，现在也想不了那么多了，就看货郎的造化了。谢谢。到了洛阳以后，你们不要乱动，我去打探消息。好，一个人注意安全。你是不是还有事儿？出城的时候，我看见一个人，很像是杀害赵卫国同志的那个日本人。会不会看错了？不会的。而且我觉得，陕州有很多事情与这个人有关联。确定吗？嗯。那如果到了洛阳能见到他，我们找个机会顺便解决掉这个人。好。我听崔永奎说，您这次来是带着记者和军统2个身份来的。是的。所以，洛阳那边我应该可以找到一些消息。你是怎么打入军统的？这个你不用管，必要的时候我会告诉你的。
好了，得去找个住处，明天一早去洛阳。喝点水吧。我不渴。聊完了？你生气了？谁生气了？才没有。一开始吧，我也没发现。可是，一看你，怎么突然变丑了？肯定是生气了。你才变丑了呢你！那我这样，你心里没点数啊？笑了。你看，你笑起来多好看。好看啊。但和他比呢？你们不一样。有啥不一样？她像我儿时的玩伴，也就是崔文奎的妹妹崔文佩。我们已经很久都没有她的消息了。这块玉佩就是当年她送给我的。当年他送你的，那说明这个玉佩在你身上放了很多年了。这么重要的东西，我替你保管吧。等遇到他的时候，再还给他。你知道吗？以前吧，我心里只有一个念头，就是大鬼子。可是认识你之后呢，我这心里好像多了点什么。多了什么？继续打鬼子。说了等于没说。其实，我知道你心里在想些什么。可惜，战火纷飞，稳定的生活也就变成了一种奢望。宁儿，我们只有把日本鬼子赶出中国的那一天，我们的想法才能变为现实。所以，现在有更重要的事情等着我们去做。你懂了吗？懂。谁给我啊？遵命。站住！再敢往前一步，空土地，死了死地！你们听好了，跟你们上面的人说，玉溪刀客二当家霍朗率领天池山当家孟石龟、春里沟当家王十二、长虫岭当家陈虎前来拜访，商量商量合作的事儿。去。这是玉溪刀客，怎么着？不是他娘的，是不是不见点血还不相信啊？好，诸位稍等片刻，我这就进去通知。怎么感觉怪怪的？有什么怪的？整个村子连个人影都没有。你不愧是搞情报的出身，感觉看什么都有问题似的。我看这村子没多大，没什么动静，也正常吧。咱们去前面看看，能不能找到一口热乎吃的。八个，急げ！他们头上戴的什么玩意儿？怪吓人的，防毒面罩，估计这里也爆发疫情了。
这是要去哪儿？难道咱们跟上这辆车，看看他们去哪儿？二哥，二哥，啊，看见车里那人了吗？他是谁呀？就是他，挑拨的魏时期和孙中环投靠日本人。如果不出意外的话，大金牙的事儿也是他煽风点火。认准了他。这趟不能空着手回去，找机会做了他。二哥，你放心，这个人是我的了。你小点声，见机行事啊！这是什么地方？如果没猜错，这个院子就是日军隔离感染者的地方。那些百姓呢？估计已经感染了。之所以把感染者集中到这儿，是因为他们不想疫情威胁到自己。那咱们怎么办？不知道，总不见得在这干站着吧？这里这么多日军，他们自己不怕被感染吗？他们应该有疫苗或者药物，就是提前注射，可以让人不会感染病菌的东西。那么好的东西，那还愣着干啥？赶紧抢啊！哎，你干什么去？抢疫苗啊！你能不能别胡闹？再这么胡闹，就回行政寨去。现在不能感情用事。我还以为都弄明白了，没想到还这么冲动。既然你们都觉得我在这碍事儿，那我就走。还你。哎呀，我没有钱，这个给你。到了那边之后可以换吃的。我不要。包子，你拿着吧。大爷，大爷，这句俺不懂，自己念念。莫见乎隐，莫见乎微，故君子慎其独也。这句话应该这么解，也就是说，不管有没有人看得到你，或是在一些小的事情上是君子的，都不会有不好的想法，或者做一些不好的事情，仍然会谨小慎微。那俺在别人不知道的时候放屁也是不对的了。那也无妨啊，这有屁不放，岂不是憋坏了肚子了？可俺还是觉着做君子挺累呀，啥都得管着自己。达则兼济天下，穷则独善其身，这是君子之所求。但凡是中国之君子，从不会恃强凌弱，更不会为虎作伥。
可俺还是觉着做君子挺累的。是啊，君子无非身后之名，小人却是眼前之利。大当家的，梅香来了。妮子，你别有事没事老缠着大爷说那些有的没的话。俺才没有呢！英姐姐走的时候说了，让俺多陪陪大爷。嘴上来个把门的，是真的。梅香，师爷呢？哎，找刘半斤去了。哎呀，这俩人叨咕一上午了，也不知道叨咕什么呢。好，我去看看他们，啊，好好问书。哪壶不开提哪壶啊你！自从英姐姐走了以后，大爷就跟失了魂似的。哎，娘，要是我走了，你跟爹也会这样吗？上哪儿去？哪儿都别想去。こんな時にどうして嗅覚はここに？入れたまえ。はい。おう、少し待ってら。はい。少佐殿。相沢か。ただいま。前の計画通り、新しい計画はうまく進んでいます。今、国民と軍は大混乱しています。我识字儿不多，这写着是抚养吧？哎，还真是抚养。二哥，我听说呀，这是因为小鬼子的高耀旗说是叫洛阳不吉利，所以他娘的还真改名叫抚养了。他奶奶的，我非得给他改过来不行。几位当家的久等了，藤冈大佐有请。走，进洛阳。你们几个等着。二哥，既然来了，就随他们的规矩，叫抚养吧。少他娘的废话！老子打吃奶的时候就知道这儿叫洛阳，不知道他娘的什么抚养。走，进洛阳。钱先生，什么事？钱先生，咱们去哪儿？怎么，你害怕了？不是，我怕咱们去的地方太远，我爹会担心的。我带你去风坡岭，一个风景如画的好地方。不远吧？放心，我会把你完整无缺的还给你爹。你忘了刚才我都说过些什么了吗？只有赶走鬼子，心里想的才能变成现实啊！可一路上，你们俩说什么我都插不上话。我现在又帮不上忙，我留在这儿还有什么意义？没有啊，其实你帮了我很多，而且都是在最危险的时候。啥时候？在机场，没有你，我根本从周忠孝嘴里审不出些什么。还有在黑虎山，没有你，我就死在大家手里了。还有吗？还有，没有你，我根本上不了青龙寨。还有很多呢。我这一着急，
嘴笨，说不出来了。玉佩，你们还要不要？放心吧，你的还是你的，你喜欢就行了。这么笨不拉几的，才不喜欢。谁笨啊？你才笨呢。走啊！谢谢啊。お前らの武器を下ろせ。他说啥？哦，几位当家的啊，请把你们身上的武器都卸下来吧。哦，只是暂时保管在这儿，过会儿都还给你们。他们也害怕，都卸了吧。娘！先生，干什么？没了。前面何が待ってる？霍当家，您这里是这？就把小刀。哎，这也一帮怂货。嗨，霍当家，里边请。我来给几位当家的介绍一下，这位就是我们的藤冈大佐。大佐？大佐是啥呀？啊，就你们当家的呗。哎，那我来介绍一下，你跟他说，这位是我们的大佐，玉溪刀客二当家货郎。这位天池山当家孟石龟。这位长城岭当家陈虎。在下春里沟王12。皇軍が人でかけている時に協力してくれれば必ず友勝ちと思うよ。在皇军用人之际，咱们这个时候要是能跟皇军合作，一定是双赢的局面。哎，你跟他说，这合作就得有合作的样子。他们皇军缺人，哎，我们刀客缺枪，你问问他，能给我们多少条枪啊？じゃあホウさんの下に何人いる？大佐想知道霍先生手下有多少人？来，咱们手下有多少人？3万多人吧，差不多啊，4、5万人吧。4万から5万人。上一番分分けてやる。ただ条件がある。只要你们能够答应大佐一件事，大佐可以给到你们1万支枪。1万，差不多。啥事儿啊？说来听听。それは崔文奎の首を取ってくれ。就是把崔文奎的人头拿来。哎呀，我以为就咱们玉溪刀客要投名状呢，这帮日本人也他娘的跟咱们土匪一样的规矩啊！要他娘的投名状。どういうことは、わしの提案は反対しないか？照这么说，大佐的提议不反对哈？不反对。反对吗？二哥，你先答应吧。我也不反对。就是啊，这枪给的太少了，2万条，有商量。まあいいと思う。这个可以考虑。好，好。これで決まりだ。お会いしましょう。来啊！哇！大佐。どうした？幼少には慣れていないの？大佐问您洋酒喝不习惯？
啊，对了，还有一件事儿，我得问清楚了。我们这一路上过来，就看见那病病歪歪的人了。你们这洛阳是咋了？闹瘟疫了？是这样，在阜阳的确出现了瘟疫，现在战事紧张，皇军这边也没有足够的药物稳定局势。哼，这他娘的洛阳的人基本上让这些鬼子杀的差不多了，这他娘的再一闹瘟疫，全死绝了就。今天时间也不早了，要不各位早点回客栈休息。只要你们能够拿崔文奎的人头，你们的军火啊，皇军一定兑现。让他记着，别他娘的反悔。走，告辞，走，告辞。啊！就是那个人。谁呀？贺胜怎么也来了？这里是哪儿？这里是风坡岭医院。你带我来这里干什么？带你来打疫苗。那你也会打吗？当然，等一会儿我跟你一起打。小四，去吧，都走。开支越来越大，虽然省吃俭用，可钱还是不够花呀。是啊，眼下这种情况，只出不进，不是好办法。要不，我带人去洛阳，从日本人那儿弄点儿。那不是去送死吗？可山里的弟兄也不能没有吃喝呀。我那儿还有。大当家，您就那点仓底儿了，用完可就没了。放心吧，钱的事儿，我自有办法。张师长，这一杯，我敬你，先干为敬。崔文奎，你别给我来这套。酒我可以喝，但是人你必须还我。张师长，今天我们只唠家常，不聊公事。少给我装蒜！管教无方，张师长不要动这么大的肝火。你的部队是让别人打散了，逃到我的地盘，我是替你管管他们。那需要缴了他们的线，把他们关起来吗？
缴了他们的械，是害怕影响他们对本地的治安。况且我也没有把他们关起来呀。那他们的人呢？我分了2个部分，一部分安置到了机场，另外一部分安排到了地坑院。你放心，好吃好喝都好着呢。你好好的修你的机场，你凭啥缴我的武器？张市长啊，兄弟，不瞒你说，我这机场也修得差不多了，我下一步要干嘛？我得保护机场。就凭你？所以凭我不行啊，我得借用你张市长的人。我说崔文奎啊，就你说的这些，要是传到司令长官那儿，电话就在那儿，要不我给司令部打个电话？你我再赔一杯。哎呀，这婴儿和吴震，也不知道他们怎么样了。我倒是担心货郎他们啊。要说货郎这个人，要不是一身邪气，不受束缚，那还他这个人啊，当初我也是侥幸赢了他半招。那可不是。我虽然不懂刀法，但是我会看啊。当时您是不想看他见血，可他呢，招招毙命。那你想，你让他不让，那得差老远了吧？不管怎么说啊，货郎是条汉子。少佐さん、作戦成功です。終わった。下がれ。这些人，你都看到了吧？凡是和我们大日本皇军作对的，就是这样的下场。他们马上就会消失的。你们这么做，觉得很厉害？难道你不怕死吗？你叫我来，就是为了要挟我爹帮你做事吧？我爹贪生怕死，才会被你们利用。你很聪明，说的没错。但是你错了，你们这么做，只会让我爹觉得你们根本不可信任。我爹以前是贪生怕死，但是你们这么做事后，我觉得我爹就不会帮你们了。林氏封之易死难，到了关键时刻，他照样会怕死的。人不畏死，何以死惧之？是吗？好，那咱们就走着瞧。おとなしく質問答えろ。変なことしたら殺す。ここがどこだ？ここは復興病現場だ。薬とワクチンがあるのか？あるけど少ないです。どこだ？距離の中。解决了。哎，干什么？你别跟我抢，我会日语，我跟着卡车走，应该可以找到制造病原和囤积药物的地方。不行，太危险了，你不能去。你别忘了，那个日本人和你们打过照面，唯独不认识我。
你们就在这儿盯着，注意安全。咱们真的在这干看着？干看着？哎呀，你还别不信，我们在这儿啊，起码有3个作用呢。你看啊，这第一，如果这里面又有新送出来的病源，我们可以拦住他们，送到附近隐蔽起来。只要我们找到药物，可以第一时间回来救他们。其次就是，如果这是出洛阳城的必经之路，鬼子一旦有动作，我们可以马上发现，也可以立刻通知你爹和崔文奎，早做防备。还有就是，哎，你没发现吗？蔡真很了解你的心思，她知道你离不开我，所以故意让我留下来照顾你。可是他什么都没说，你怎么知道的？这就是战斗中的默契，有时候不需要说话的。咱们什么时候才能有这样的默契？是你？你怎么在这儿啊？是拿我家那个日本人带我来这儿。他们带你来这儿干什么？他信不过我爹，所以拿我当人质。今天还带我打疫苗。那你就乖乖来了。当初把我关起来那本事哪儿去了？这不一样，只有我在这儿，我爹才会抗日。好孩子。你呢？你为什么也来了？日本人往陕州送了很多携带病菌的人，我来这儿希望能找到药。刚才那里就有很多病人。吴震他们在哪儿？真的，他们也来了。太好了，今儿个把那些鬼子都干掉，他们根本不是人。会的。怎么样？找见我儿子没有？老爷，他们进了洛阳城，咱们人跟丢了。一群废物啊！一群废物！老爷，给我滚！儿，你现在在哪儿呢？啊？我知道，你在心里瞧不起你爹。就你爹这熊样，我自己都瞧不起我自己。梁振雄。你祖宗八辈的！儿，你现在在哪儿呢？啊？我知道。你在心里瞧不起你爹，就你爹这熊样，我自己都瞧不起我自己。
兄，你祖宗八辈的！二愣子，二哥，给我也倒杯茶。好。哎，不是，找着没有啊？没找到。二哥，哎呀，那就得先把吴震这小子找着。二哥，这里鬼子戒备森严，就算你找到了吴震，我们也做不了什么。那可不一样。今天你们也都看见了，这日本鬼子为什么要把洛阳改成阜阳啊？就是因为他娘的，他们心虚害怕。十二，哎，明天接着找那个日本人，咱们就算帮不上吴震那小子的忙，咱们也不能空着手回去。放心。二愣子，二哥，你明天去几道城门那儿转悠转悠，看看进出的路。好。二哥，那有什么需要我的？咱们俩认识吴震跟上官英，咱们也转转。好，没准儿就碰着呢。不过，咱们当着上官豹的面儿，我给你们立过规矩啊。整个玉溪刀客，除了我能叫老豹子的名字之外，你们几个都给我静着点儿。是。大当家这个位置，您就真的心甘情愿地让给他？哼，这上官豹啊，他得感谢日本人，要不然的话，我迟早还得跟他劈一次刀。可眼下这局势，我10个货郎也顶不住他一个上官豹。说实话，咱们玉溪刀客能有今天，多亏了有他们。就咱们几个，充其量也就是几个有骨气的土匪。我告诉你们啊，出去吃喝嫖赌我不管，老豹子要找你们的茬儿，有我这儿戳着，他也不敢把你们怎么地。但是有一样，谁要是他娘的敢投靠日本人，我就先砍了他。这是啥？米芾清河帖的真迹。展师长，你别看这些东西不是真金白银，但是价值连城啊！我好不容易搞到的。当然，如果张师长你不喜欢，换。哎，文奎，你干嘛这么破费呀？我一直认为打仗是把好手，这没想到你这练财啊！展师长，那些兵和枪已经报损，已经报损。真迹，真迹。那我找人把这些东西跟您都送回去。朱排长到，派人把张师长送回去。是。来人，把张师长送回去休息。却之不恭，却之不恭啊！队长，你看他那副德行，我真想一枪毙了他。这就是我们打败仗的原因。队长，你给他那些字画那么值钱，为什么我们不留着？那些字画是值点钱，但是懂的人不多。现在还是真金白银好用，你别管了。队长，疫情防范的怎么样？基本上得到控制，所有的病员都已经安置在地坑医院了。
县城来往的所有人，你要严加防范，知道吗？哦，对了，还有一个大问题。你说。我听说刀客也来过，他们那边可有疫情啊？你不说这事儿我都忘了。朱排长到，跟我上趟黑虎山。是。走。少佐。明天我会给你送一些书过来，就在这儿好好待着，不要乱跑。嗯，这2天会有人专门给你做饭，还有医生专门给你做检查。等我把这边的事情处理完，就带你回山州。我知道了。嗯。看来被你骗的不止我一个啊！其实我也不想骗你。没关系。我有什么能帮到你的吗？好好读书，长大以后你一定能帮很多人。可是在这儿，我只能读那个日本人给我的书。书不分好坏，关键是看书的人。你是不是读过很多书啊？还好吧。你在这儿休息，我出去找个人。你还回来吗？当然。田原君の情報によれば、今回の新しい計画は非常に成功だった。しかし、ここでかなり時間を無駄にしてるから、武器も物質も全体的に上手だとは言えない。このまま我々にとって非常に不利だ。全面的に動き早め、全ての路線を封鎖しないといけない。田原君、君はどう思う？大佐閣下のおっしゃった通り、大川中雲宮が薬用に縛られているが、だけど服用から引きがってきた中国軍隊を全部代わりに収容されました。ということは、今の彼はただ一つの独立旅団ではありません。それを別に10万人の侠客も。たかが刀しか持ってない連中はそんなに厄介なのか？奴らは西雲家との関係は非常に微妙です。見た目はそんなに親しくはないけど、いざ何事が起こったら力少し協力する。3州で私は奴らの関係を破ろうとして起こしましたが、結局は徹底的失敗に終わりました。では引き続き奴らに水を差して奴らが殺し合いさせよう。私もそれを狙って動いてきました。大佐閣下、もう一つのお願いが。言いなさい。3州あたりに野戦の連隊を引き上げてください。精神諦めたの上辺の現象を見せてやる。奴らの仲違いさせる確率が高くなると思います。
哎呦！二愣子，二愣子呢？他说他出去走走。还是他娘的年轻，坐不住。不过也好，没准出去还能杀几个日本人吃。谁啊？啊，是我，唐范爷。来了。嗨，这么晚还没休息呢？来看看你们。哎呦，来就来吧，拿什么东西呀？特地带了酒和几个小菜，咱们亲近亲近。哎呦，没想到啊，这日本人还有里有面的啊！早就听说过10万刀客威震玉溪，没想到今天能在这里见到诸位，荣幸之至，先干为敬，先干为敬。哎，等，先不喝，把酒放下。我们哥几个问你点事儿，你也是个有学问的人，现在呢给日本人干事，我们想知道跟着日本人干事儿有啥好处，我们哥几个也盘算盘算，到底划算不划算？那要看你提什么要求。哼，这他娘的还用说吗？不是为了荣华富贵，不是为了多娶几个老婆，谁他娘的给日本人干的狗腿子啊？嗨，要是为了活命呢？哈哈哈，你的意思说不跟着日本人干，就他娘的活不了了吗？二哥，这话说的有点不太合适了吧？什么合适不合适的？咱们来都来了，来了就得问明白。咱们问的越多，就说明诚意越大。你说对不对？对，有什么要求您尽管提，我一定如实禀报藤堂将军。你别打岔，你还没告诉我们为什么当狗腿子？当狗腿子有啥好处呢？他娘的，差点宰了！差点啥？你看这磨磨唧唧的样，能当狗腿子吗？差点宰了条狗。嗨，洛阳城里人少，但是狗多啊，有的是机会杀。愣着干嘛？没见来客了吗？坐下，陪客喝酒。来，兄弟。来呀！我们还没答应呢。按理说，玉溪刀客的二当家可以漫天要价。不，我们不开价，我们要看日本人给什么价钱，给的价钱划算，我们就跟着他们干；价钱不合适了，我们就拍屁股走人，做个堂堂正正的中国人，不是挺好的吗？但你总得给个底线。套我话啊！我告诉你，我有条件，我也跟日本人说，我跟你说得着吗？你就一传话的，跟你说了，你担得起吗？也好，我倒省事儿了，那我就先告辞了。麻烦你从外头把门给我关上。二哥，我去送送。怎么回事？嗨，甭提了。俺本想看看
这里进进出出的路，没想到这里巡逻的鬼子忒多了。就在这个时候，俺突然看见一个落单的鬼子，正好喂喂俺的大刀。没想到他点子还挺硬。人呢？跑了。要不是碰上一队巡逻的鬼子，他还想跑。不是，巡逻的鬼子，我怎么感觉你说这话不太通顺呢？哎，你是想杀一个鬼子，正好鬼子的巡逻队来了，完了那鬼子就跑了。哎呀，这就说明你要杀的那个人就不是鬼子。哎呀，对，俺怎么没想明白呢？哎呦，就你这脑子，还出门，以后他娘的就在家得给我待着。酒别喝了啊，清醒清醒。去那屋喝点茶去。你把衣服穿着。不用，你穿着吧。哎呀，不用。不冷，你快点穿着，快点。打这里！这么多鬼子的车，他们不会是要打陕州城去了吧？不像，看他们行进的方向是洛阳，这些应该是从陕州周围撤下来的呀。啥意思？不打了？没道理呀。咱在这儿都待了一晚上了，怎么办啊？突然来了这么多日本兵，日本人一定是有了什么新的计划，我得赶紧想办法弄清楚。孙旅长，感染的人在哪儿啊？跟我来。就这儿。这谁安排的？为什么要和病人发生这样的身体接触？我回来的时候已经这样了。崔旅长，前面的弟兄还好，主要是一些兄弟的家眷，我已经将他们隔离在其他房间了。胡闹！座长啊，把病重的全部留在这儿，跟他们发生过身体接触的安置到别的地方。其队人让军医逐一进行消毒之后，然后再安置。是。タールグ、君の提案通りにしたぞ。今君に大きな土台ができてるから、君の作戦を執行したまえ。はい、私はこちらの仕事を片付け、すぐ山州に戻ります。吉野空学、奴らは信用できるか？私もあんまり知らないから言ってることが本当だとは言い切れません。タールグ、君は養子にいる時間が長いから、あの連中についてよく知ってるじゃないか。まだしも養成教閣は10万人くらい。山州に赴任したところ、親分のシャングァンボと接したことがあります。シャングァンボという人は頑固なやつだ。見渡しにくい。その間、我々皇軍と協力する気があった棟梁を利用して、教閣と国民との関係を破ろうとした計画は望ましくありませんでした。では、ホーランという人は教閣の中でどういう人物だ？ホーラン、うん、そうだ。ホーランといえば、養成教閣全員のことを言わなくては。奴らはいつもの秩序から離れた別のものです。その中で
ホーランは新たな秩序一回の存在です。何を考えているのか、何がしたいのか誰も分かりません。この人は今まさに風陽にいる。そうですか。うん。この人が皇居に身に寄せる確率はどれくらいある？うまく言えない。この人は聞いただけで会ったこともない。それに教国の中不満を持つ人がいて、ホーランだけではみんな尊敬している。いずれにせよここに来た以上、私は一回会っておかないと。彼の下に3万人もいるらしい。確かなのか？絶対にあります。それより多いかと思います。そうか。では頼む。はい。情况怎么样？这里的兄弟有不少都染病了，情况不太乐观呢。那就封锁疫情区域，实行9天隔离。是。崔旅长，这里的人还有山下的百姓和您手底下的兵不一样，您这么做，我担心。我告诉你，我管不了那么多。站住！旅长有令，任何人不得入内。我请你们搞清楚，这是黑虎山，不是你们陕州县城。让开！胆敢上前一步，我杀无论。我看你们谁敢开枪！你走一步试试。把枪放下！大家听我说，里面的人我们一定会尽力救治。可是，这种病感染性极强，一旦和各位接触，他们身上的病就会传染到你们身上，所以我们必须把他们隔离起来，就是为了让没得病的人不被感染。爷爷，你说的话我明白，我们吴当家临走之前也是这么交代的。可是，这屋子里头有我的家人，还有我的兄弟。就算跟他们一起死，我也不能这么眼睁睁地看着他们受折磨。他们也是我的兄弟。吴当家去洛阳找治病的药了，等他回来，所有问题都能解决。袁爷，你说这话我信，我也相信，我们吴当家的不会扔下我们不管。但是，这帮国军，让他们滚蛋！黑虎山不用他们管，我们上来是控制疫情的，你少来这套。我们刀客有刀客的道，今天我看在袁爷的面子上，我不跟你计较。但是你记住，我并不是怕你。你看，他们在干啥？应该是在接种疫苗，打了这个就可以不被感染鼠疫了。那要咱打了，咱也不怕了呀。不过他们撤兵就是为了打疫苗，这有啥好怀疑的？你不知道，两军对垒。阵地和工事都是提前选好的有利地形做好的，就算是为了打疫苗，也可以让这些医护人员到前线去打呀，没必要撤出阵地吧？兄弟们，不管这天杀的病能不能要了你们的命，我们都会把这笔账记在日本人的头上。记在日本人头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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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不争气，只能在这里等死。杀日本鬼子的事儿，就有劳各位兄弟们了。问你个事儿，你说你上山这么久，为什么来了一个菜包子？短短没几天，他们的关系却走得这么近。旅长，你真想知道？你说。咱先不说国军系统里那些贪腐之徒，见着日本鬼子一挫就败，眼里只有钱，心里没有国。咱就说说您崔旅长本身。俺承认，论打鬼子您不怂，但您缺点人味儿。俺一直以为抗日救国，抗的是日，救的是国。但自从跟了大当家还有菜包子之后，俺才知道，国之界限是人画的，人心不起，界限何在？家国何在？是。菜包子一直提防你，但他只是提防你。大敌当前之际，他想的是如何驱除日寇，从未想过积极对付你。可旅长您呢？你说完了？你别忘了，咱们两个人上山的目的是一样的。我不管你隶属哪个部队，也别忘了你的身份。而且你刚才说的那些话，我完全可以理解为你是弃党投共，我可以将你就地正法。我投不投共，在您心里就这么重要。在你心里，对付共产党比对付日本人还重要。别忘了你是吃谁家的饭长大的，也别忘了你是什么身份。走，咱们去会会那个田园正雄啊。花二爷，对他有意思？先办正事儿，回头再说。不是看什么呢？看，走啊！办正事儿嘛，这。哎，二哥，这妞漂亮啊！啊！大当家，东西都在这儿了。看来是时候了。您说的是黄金宝藏？是啊。那张图找到了？还没有。不过在什么地方，也是8、9不离10。你当初是蔡督军身边的护卫队队长，也是我最信赖的人。这个秘密，除了我以外，没有其他人知道。多谢大当家的信任。老当家临终前跟我说过，这个宝藏里面可不是一般的东西。还能是什么？是一座未被发现的金矿。金矿。大当家，您跟我说这些干什么？本来这个秘密，我想告诉蔡宝子，可后来又一想，他一直在前线打仗，恐怕性命不保。而且这个金矿将是己方势力必争的重点。
如果我们两个同时出现不测，此处便无人知晓。所以，大当家放心，我刘半斤定不负所托。想当年，我被土匪追杀，幸得您所救，我才能活到现在。我将誓死守住这个秘密。拜托了。怎么办？人家是按规矩来的，既然是按规矩来，我就不能够跟人家说什么。你要不乐意，那就去退了。你去给他退。我不去，我去退，人家会说我以大欺小。你去退。我退，谁把他放到这儿了，我都不知道。我要看见谁放到这儿，我早让他抱着箱子滚蛋了。才不让我的闺女嫁给刀客。哎，看看人家送的是什么聘礼。切，看什么看？送什么我也不把闺女嫁给刀客。就这么点聘礼，还想娶我们家的女儿？哼！多少聘礼都不行，咱闺女啊，一不嫁匪，二不嫁官儿，这是咱之前说好的。行行，嫁给要饭的，好吧？那是你亲闺女，你嘴上留点口德行不行啊？讨厌！会是谁呢？少佐，二哥，就是这个人。那今天就算认识了啊，都给我稳住！这位就是火狼霍二爷了。久仰，久仰。会说中国话，真省事儿了啊！请坐。好好。哎呀，哎，你是姓田啊，还是姓啥？在下田园正雄，为了行走方便，就暂时用田正元这个名字。哦。我听我们家老十二说，你没少跟我的人亲近啊，怎么着没到我这秦佛爷沟去坐坐呢？霍二爷说笑了，我倒是真想去啊，奈何事务繁忙，不及抽身呐。哎呦哎呦，你瞧瞧你瞧瞧，真会说话，你用不着给我留面子，我这人这小处啊，我不在乎。哎，对了，你请我们过来。是要谈条件，还是立规矩啊？没想到霍二爷这么爽快。好，那我就直说。你问的这2点，都有。哦，那你请说。哎，对了，哎，我丑话先说到前头，我这人有个毛病，办事儿呢。不管别人高兴不高兴，我得先高兴了。我要是不高兴了，我就抬屁股走人。丑话先说到头里了，你多担待。霍二爷，请放心，在这里，我还是能保证你的行动自由的。哎，千万别说这话，行动自由是我爹娘给的。
都不放过，真想把他们都剁成肉。我们现在的首要任务是先找到疫苗。那这些人呢？怎么办？找到疫苗后再说。やばい、誰かが混ざり込んだ。広げよう。请问霍二爷，你是怎么知道鼠疫的事情？你们日本人办事那么大的动静，是个人都知道。一句话，给我们足够的解药。解药我可以给你，但是你一张嘴就是3万只，我可拿不出那么多。所以，这段时间你们各自约束好自己的人马，不下山，就不会有事。不下山，哼，不下山，哼，咱们山上3万多弟兄喝西北风啊！是啊。这样，300支解药，外加100支疫苗，行的话，明天我就给你送过去。你看，我还以为啊，就我货郎砍价不要脸呢，你老田比我还厉害啊！行了，霍僧，已经够多了，足以显示皇军的诚意。人要知足。你说的轻巧，你哪天要是手心一痒痒，哎，往咱们这儿扔几只死耗子，咱们得死多少人啊？所以说，只要按照我们皇军说的去做，你就不会死。哎，霍二爷，以和为贵，合作这种好事儿，最重要的就是别伤了和气呀。